大家好，我是刘子谦，今天要为大家推荐的一首歌曲是我新专辑里的这个怕想起你啊，新专辑叫都是爱。那这个怕想起你这首歌啊，这给我可能是因为我个人这个在感情上面比较不丰富，然后很孤独，很无奈，所以就写了这个怕想起你。主要歌词是在很简单，是在讲两个人然后分开之后很怕想起对方，因为想起对方就会很难过，写了这个怕想起你。做了梦的早晨，心又冷又热，在某些时刻我一直守护着你，忘了爱情，除了你我也真怕爱谁，好怕想起你那颗心那么紧那么美，我是藏得好好在心扉，老是滴着泪的心音告诉我，别忘了我的第一份爱。